时速近200公里的摔车让他狠狠砸向地面，巨大惯性将身体推向缓冲区。短暂停滞过后，马奎斯抬手检查掌心的伤痕，随后被工作人员搀扶回车队。这一年，他强势领跑积分榜，强悍统治力的背后是旧伤缠身的躯体，容错空间早已所剩无几。观众望着赛道上那个倔强的身影，最大的期盼不过是他能平安完赛，安稳度过赛季，然后再谈第9个世界冠军。又一次，马奎斯摔出了赛道，这是他在荷兰站的第2次摔车。在摔车后，他甚至无法凭借自己的力量站起来。万幸的是，这次事故没有造成更严重的影响。不过很显然，今年的荷兰站对他并不友好。按照我们常人的思维来说，既然都摔了2次车，那么这一站就应该稳稳地跑。但马奎斯怎么可能是正常人？他虽在第4位发车，但随着红灯熄灭，他体内的恶魔被激活。夸塔拉罗的防守在他的面前形同虚设。又是一场毫无悬念的冲刺赛，这个男人绝对不会放过任何一次能赢的机会。